这个漂泊在河里的男人正是大名鼎鼎的贝爷。此刻他还在沾沾自喜，前进的速度很快，但很快就意识到事情没那么简单了。由于河流越来越湍急，贝爷根本无法控制前进的方向，木筏只能随着水流四处漂泊。就这样，在不知所措中前进了好几公里，最终在一个大浪后，木筏被水流卷走而宣告下线。落入水中的贝爷也找到了机会爬上岸边的岩石。夜晚，他找了一处山洞生起火堆，然后饿着肚子就睡了过去。第二天起来，贝爷就盘算着自己的早餐要吃点什么，毕竟他已经饿了很久。在喝完富含维生素的松叶早茶后，就开始一边前进一边寻找食物。结果刨了半天的树坑，连个虫子都没找到。就在绝望之时，几匹正在用餐的野马出现在了视线中。贝爷狂喜，这样能驯服一匹，岂不是就能直接通关了？说干就干，他先利用藤条火速编织出了一条套马缰绳，然后薅起一把野草就走向了马儿。野草可以让马儿放松警惕，同时贝爷还趁机不断地抚摸着马儿的肩膀，这可以增进感情。在确认马儿并不社恐后，贝爷立马将缰绳套在他的脖子上，接着一跃而起，打算骑上马背。贝爷结结实实地摔在地上，看来想要驯服一匹野马也不是那么简单。交通工具没搞到，现在只能依靠自己的双脚走出这里了。当进入一片树林后，贝爷想要利用这棵枯死的冷杉搭建一个庇护所，决定今晚就在这里过夜。不得不说，搭建庇护所是贝爷的强项，没一会的功夫，三角棚庇护所就搭建完成了。会享受生活的贝爷还特地将木棚的门放在了一大早就能晒到太阳的地方。果然，无论是在精致的房子里，还是在荒郊野外，生活的仪式感都不能丢。解决好住宿问题，他又把心思放在了吃饭上。那么这次贝爷又要靠什么手段捕获猎物呢？